康元年，帝穆叔推行女子入室，而后杏林馆陆西直征有能之士免试入馆，天下英才悉悉聚于京城。盛康30年春日，新一轮科考拉开帷幕。翰林院士在即，我定要考进去，谋游庙堂，为百姓谋福祉。杏林春暖，举景全乡飞在高墙之内，我意在荣于四野。哼，做女官能有什么前途？实在冥顽不灵。好好的年纪不嫁人，就不该让你去上什么女学。他既有此志，又何妨让他一试？长风万里送秋雁，世事变故，落子成蹊。此番一去，纵有万难，也许应下杏林馆邀约，能得破局。我亦文牒确认无误，此处便是凌云馆。君上为表达对选拔女官的重视，特建立此处，与女学考生入凌云馆备考。凌云馆，翰林院试3年一度，凡秋为重视的女子皆可参与。这对女子而言是难能可贵的机会，愿姑娘能抓住机会，金榜题名。谢大人吉言。姑娘的住所已安排妥当，请随我入内吧。哼，还嘴硬。凌云馆内的笔墨纸砚缺了一套，而在你房中搜出一套，必是你偷了。大人，我真的没有，这是我为了席次自己买的。一个侍女要惜什么字，可惜了。况且你这等粗鄙之人买得起吗？来人，凌云馆乃备考之所，莫要在此喧哗。哼，我本就不想来这里管女子考官的事，如今还碰上此等麻烦。大人，恕在下失礼。据在下所知，王城当差的侍女每月最少也有500文。外廷所用的笔墨纸砚为宣笔、徽墨、宣纸、设砚，普通一套约莫5两，只要这位侍女用心攒上1年，便足够了。女子念书习字，不分身份高低，购买心仪之物也合情合理，还望大人明察，给他一个证明清白的机会。
怎么，你这是在教本官做事？哼，算你走运。谢谢，谢谢。别哭了，没事了。读书习字是好事，莫要放弃啊。姑娘直言颇有侠义风范，之后姑娘便在此安心备考，我等先行一步了。辛苦大人引路。点击此处可进入凌云馆。姑娘，请随我一步入内。点击习字进入主线剧情。总算安顿了。妹妹，楚棠姐姐，快进来。听闻有位江南来的考生为侍女仗义直言，我便猜是你，赶紧过来瞧瞧。看来我没猜错，你还是如我记忆中一般，眼神明亮。看能与楚棠姐姐再次重逢，是幸事乐事，我也高兴。但愿我们都能顺顺利利通过翰林院试，得偿所愿。一定会的。这件衣服有些脏了，这样前去恐怕有失礼数。姐姐提醒的是，只是妹妹怎么了？是有什么难处？说来惭愧，我此番出门匆忙，也没带什么衣裳。无妨，我这里有多余的衣裳，妹妹若不嫌弃。妹妹你等我一下。妹妹快过来，看看喜欢哪的。这身衣裳出自闲云房，绸缎材质，以黄白为主色，整体轻盈灵动。这身衣裳由分花绸庄魏老板亲自设计，采用蜀绣技艺，做工细致，以翠竹为主题点。这身装扮，多谢楚棠姐姐相助。你我之间无需言谢，妹妹，走吧。数年前，大起第一位女官李运之，在群臣反对下，极力主张女子科举制度。历经万难，才让女子
也有了考取功名、改变命运的机会。本官见证过那段岁月，因此才对今日的一切格外感慨。尔等虽为女子，却也能有参政议政的机会，望诸位全力以赴，方不负这数年寒窗苦读。请季长员教诲。老师，我终于来到了这里，我定会努力通过翰林院试，做个像您一样明辨是非、守心如一的好官。让你上女学是为了让你嫁入高门，谁让你去抛头露面，做个毫无前途的女官？女子从政能有什么作为啊？你看看身居高位的，一个女子也无。女子入翰林，一个芝麻绿豆大的六卿也就到了头，就是个笑话。妹妹，在发什么呆呢？走了，我们一道回去。来了。可我不想随随便便嫁人，我想走一条自己的路，成为想要成为的人。有的人嘴上说着不好奇，这不还是来了？他便是韵芝的弟子。日子还长，且看着吧。妹妹，等会儿开考可千万记得要先将名字、籍贯等信息填好。万一最后交卷的时候手忙脚乱就不好了。我记下了，楚堂姐姐你。时辰已到，请诸位考生进入考。翰林院士开考，姑娘请随我前往考点。凡参加翰林院试者，皆以从九卿考核为起始。姑娘，点击此处。本官夏礼渊，是翰林院长院，亦是此次翰林院试的考官。学生见过夏长院。女子科举之事推行数载，考的是女子的才学，帖经、墨译、诗赋，皆为翰林院试的。请选择诗词中空缺的字，完成作答。选择第二个字，继续完成作。点击此处可提。满腹经纶，精明行修，虽为女。承蒙夏长院抬爱，学生才疏学浅。依照惯例。
考核通过者。谕令到，考生上前受封。谢君上恩典。恭喜姑娘通过翰林院试，名列榜首，日后可留在翰林院任职。依照流程，一甲三人当前往奉天殿面圣谢恩。
宣翰林院士一甲三人入殿觐见。学生贺青，学生叶阑珊，学生拜见君上。云深吧，翰林院士落幕，得见人才济济。今次一甲三人依次封为侍书典籍编修，赏官舍一座，赐侍从财帛。谢君上恩典。往后你们当恪尽职守，臻于至善，忠于大齐。若能建功立业，未必不能如男子一样登上文武台最高处。我等定当尽心竭力。赏赐之事就由李福尼去安排。小的遵旨。都散了吧。臣等告退。大人，点击此处可进入静思居。大人，请随我一步入内。师叔，此处便是静思居了。这是君上赐下的两名侍女，往后便跟着您了。水月拜见大人。水秀拜见大人。不必多礼，往后我们便是一家人了。另外，您如今已有官职，可按官位领取俸禄。君上后代通过院士任职的女官，可优先支取第一个月。师叔，请随我来。大人，请前往灵点击俸禄。打开，点击领取俸禄。这是我的第一笔俸禄，日后我也能靠自己生活了。师叔，凤尘司的内侍会按时发放俸禄，您记得前来领取。随着官位的晋升，您获得的俸禄也会越来越多。
我知道了，多谢李总管指点。妹妹，我听说了，你如今是翰林侍书了，恭喜你。楚棠姐姐名次如何？好歹挤进了前十，虽不能如前三名一般留在翰林，但可去地方上任职。我也能向爹娘证明，我不是男儿，却也能靠自己过上好日。如此，家中也不会再逼着我参加大选，我也可以和心上人一起过自己的日子了。那我祝姐姐与心上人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就你嘴甜，我明日一早便启程去云阳县了，还是有些舍不得你。那今夜我便留在凌云馆陪楚棠姐姐，帮你收拾行李，顺便说说话。不如先去吃遍京城。万福楼烤鸭，桃风斋糕点。你慢慢想，姐姐我先行一步。啊，姐姐等等我。哪里来的破车，竟敢挡元楚殿下的路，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是下官疏忽。一句道歉便像轻描淡写接过了。是下官失察，请殿下恕罪。是下官的马车冲撞了殿下，与他无关。出身低微便是这般不知礼数，即使登科入，二哥何故在此逗留？君上召见我们。不，师弟，师弟的心如此向着寒门。
点击头像，此处可以切换自动梦长路短。料你飞不出我的手掌。风火动，金戈铁马。罢了，既然实地开口，本殿下便放你们一马。多谢石公子援手。你不记得我了？石公子何出此言？下官自小在江南长大。罢了，王城门口不宜久留，送走你的朋友后就早些离开吧。是。妹妹，此番幸得石公子相助，方能化险为夷，但女子为官很是不易，妹妹不妨招募贤能相助，日后立身朝堂也会方便许多。我明白姐姐的意思了，姐姐提醒的是。妹妹，点击此处，妹妹，点击此处地铁，可以招募属于你的随从。恭喜妹妹招募到一名上品的随从。恭喜妹妹招募到合意的随从，快将获得的随从上阵吧。点击此处可进入阵容。妹妹当前还未添加随从，点击此处可进行随从选择。这是刚刚招募。不以规矩，不能成方圆。
如此，有人助你，我也能放心一些。妹妹，你要保重。姐姐也是，我会想你的。一切安顿好后，